并在原冲绳陆军医院第三外科所在的战壕之遗迹建立了慰灵碑，以悼念战没者并祈求和平。平和纪念公园占地面积 81.3 平方千米，为规模最大的慰灵区，也是日本唯一以战争遗迹建设的国定公园。平和广场中设立象征永续和平的水池平和之火，水池底部可以看到东亚的地图，中央立着圆锥体火柱，火源源自阿加岛的座间卫村、广岛市的和平之灯以及长崎市的誓言之火汇聚而成。平和之处弯曲地排列组合，象征战争引起的浪涛化为和平的海浪，上头密密麻麻地刻字都是当时战没者们的名字，数量多达24万个人民，不分国籍、居民身份，象征大家都是战火下的受害者。平和纪念堂外观代表祈祷的合掌手势，于1978年开堂，象征和平的尊贵以及对战没者的追悼。堂内有一座高12米的冲绳平和纪念佛像，由冲绳画家山田真山先生耗费22年的时间才完成的。在座台下保存着平和之处刻名者的名簿，以及供大众祈愿和平的留言区。直至今日，世界各地仍有战争发生，战争纪念设施的存在是为了表达冲绳对战争的控诉，祈求世界和平的愿望。如同慈悲的海涛大和尚所说，为了要世界和平，我们的内心要先和平，期望整个世界都能看到自己的如来本性，平等对待一切种族、性别，并保持智慧的空性，并引导对方也能找到自己。温暖的阳光普照大地，微风轻拂河堤两旁的芦苇，涓涓细流缓缓流过。坐落于屏东县岩埔乡的屏东岩埔护生狗园，隶属于海涛法师置业台湾救狗协会所属的狗儿收容机构。四周环境清幽的园区内，共收养了856只狗儿。一踏入园区，映入眼帘极为慈祥的地藏菩萨圣像，守护着这片有爱的净土。随即而来的便是狗狗兴奋的叫声，许久不见外人参访的狗儿们心生欢喜地跳上跳下，尾巴也随之摇摆，似乎在与来者热情地打招呼。
不同于其他的收容中心，盐埔护生狗园专门接收因生病、衰老、受虐而遭人遗弃的狗狗，多数有着残缺的肢体和受伤的心灵。其实它们原本都具有丰硕的体毛以及健全的肢体，也很喜爱亲近人类，却因为老病或虐待而惨遭丢弃。受到伤害的狗儿们，除了身上显而易见的伤痕或残缺外，心灵上更留下深深的阴影。因此在照顾上，工作人员必须付出更多的爱心与耐心。佛陀说，众生平等，因慈悲相待，一花一草一树木皆有其灵性，更何况是有血有肉的动物们。所有的生命皆具有其生存的权利，都应当受到该有的尊重。期望在天地有情人间有爱的世道下，得以感召更多大众加入爱狗的行列，让人类最忠诚的朋友免于遭受生命威胁，能够自由自在、无拘无束地展现他们的活泼天性，体现生命应有的价值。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打造毛孩们快乐又温暖的家园，也要感谢辛苦的工作人员们，总是不辞辛劳地亲自照顾狗狗们，视不同的身心灵状况去评估照料的方式和环境，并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灌溉这片大家园，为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永续经营屏东盐埔护生狗园。台湾救狗协会诚挚地邀请您一同加入护持的行列，让无数遭受遗弃以及伤害的狗儿们能在屏东盐埔护生狗园里获得重生，希冀得以共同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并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话拨账号5001-6766 5001-6766，户名台湾救狗协会。
伴奏桑玛雅早安西地帕拉呼乌米